位于文京区的六义园是东京9个都立公园的其一。该大名庭园于1953年被指定为国家特别名胜的文化财。六义园始建于1695年，由柳泽吉保以汉歌风情为主调，耗费7年时间建造的回游式筑山泉水庭园。1702年庭园完成后引用古今汉歌集序文的汉歌六体之意，又因六体为日本平安时代前期的歌人季冠之引用中国《诗经》的六义而来，故名之。欣赏夜灯会建议可于天黑前赶抵六义园，在天际尚未完全变黑之时的 Magic Hour， 欣赏这个当时透过绝池与田山而成的大名庭园。一般住宿饭店的柜台旁或休息区展示柜都会提供该区域的旅游资讯，办理入住时可留心注意，架上是否有所需的入园料歌饮券，有的话记得留存随时备用。一个人虽然无法省去很多钱，但人多的时候就知道它的奇妙之处了。此行在六义园就用上此券，4个人省下240元，就相当2颗苹果的价钱，举手之劳何乐而不为呢？六义园除了是江户时代最具代表性的庭园外，亦为东京都内知名的红叶名所。依惯例每年都会举办红叶大名庭园活动，期间会在园内架设灯光举行红叶夜灯会，让游客漫步于数百年前的美丽庭园里，欣赏现代灯光照射下的山水美景。在如幻似真的奇异景色下，游客们恍如穿越剧般的在现实与过往来回，此等特别的感觉只能自己临场感受而无法用言语形容。红叶大名庭园期间，六义园会特别开放平时不提供进出的染井门，此处距离的铁居与仅需徒步2分钟可达，相当便利于民众参与。买票入园后，在入口灯光明亮之处最好先搞清楚地形地物与游园方向，并与同伴相约走失后的集合地点，免得进入庭园后黑漆漆一片而无所适从。为了顾及游客安全与行走动线的维护，庭园内有些地方是绝对禁止使用相机三脚架及手机自拍棒，这些相关说明最好都要在入口处先确认清楚。天都还没全黑的状况下起步向前走，跟着人群在乌漆抹黑的步道里小心翼翼地行走，生怕一个不小心碰到或踩着别人。Magic Hour 指的是黎明日光将出或黄昏日落之时，此刻太阳缓缓接近的平线，地方为太阳产生的温度和色彩，通常被摄影师视为增强场景彩度的重要因素。回游是筑山泉水庭园的特色，必有湖水相伴，水面如镜的湖水映照着路上的小桥、树影，加上濒临夜色湛蓝的天空，眼前仿佛就是一幅美丽的画作。园内有几个贩卖热茶与点心的茶屋，提供给游客走累了休憩片刻之用。园内所有的灯光尽可能不要过分外露，让光线仅照耀在所需的位置即可。此乃庭园夜晚点灯的不二法门，因此连天上的一轮弦月都可随意入境。在黑漆漆夜色的笼罩之下，走在寒风刺骨冷的林子里，一个个摆放整齐白色的桌子骤然映入眼帘，这时真的让我吓了一大跳。各位知道当时我以为看到了什么吗？在日本常见到贩卖用竹签串起来的糯米团，糯米团先蒸熟放凉，而后再放于炭火边上烘烤。待有人点餐时，再视需求涂上酱油或是味噌酱料。刚才前面看到贩售茶点的茶屋没什么人上门，但这边卖热乎乎烤糯米团的卖店倒是生意颇为兴隆。整个六义园红叶夜灯会的灯饰布置，大概就是此处最令人赞赏，带点神秘色彩的蓝光搭配似有似幻的干冰，由远处走近仿佛步入太空的感觉。红叶夜灯会只是在红叶时期点亮庭园灯火，让游客可以在这段时间的夜晚游园，并非着重强调在赏夜风这件事。红叶的色彩在白天观赏还算可以，但若到了傍晚缺乏光线的时候，整个看起来便呈现较为暗淡的样子。夜晚纵然对其打上光线补足照明，其实看的不是红叶而是树形了。